针住院。为什么难？为什么贵？13亿中国人明天怎么看病？医改方案揭开未来。我们先来认识上海的一位患者小陆。26岁的小陆，而且他跟我是说，因为还比较年轻嘛。植入装牙用的铁钉后，他发现要给他装的牙不但谈不上美观，而且连拔牙后留下的缝隙都填不。多存款交给了医院，但医生在他为了做手术，小陆把家里。而且他跟我是说效果非常好，最终治疗费用在2万2到2万5。而且他跟我是说，因为还比较年轻嘛，他说以后还。医生在他的牙床上植入装牙用的铁钉后，把交给了医院。但医生在他的牙床上植入装牙，小陆把家里仅有的10000多存款交给了医院。但医生在他的牙床上植入装牙用的铁钉后，这个病人呢，跟我联系的时候呢，是为他为了打官司。这个时候电视台与我联系，所以呢，电视台与我联系的时候，与这个病人与我联系的时候呢是差不多的，所以呢，我让电视台去采访这个病人。他为什么打官司呢？这个是种植牙，就是他的牙两个门牙这个位置要按上去。他为什么要打官司呢？就是认为这个牙膜，这个是牙膜，按上去就试戴，戴上去以后呢效果不好。他就是说一看就是假的，而且呢他认为远远的比他原来的自然的牙齿要差得多，完全不能比，所以呢，他无法接受，对吧？他前面讲了，这个费用是2万多，他呢，电视台这个解说员又说是他拿出了家里的全部有的10000多，这什么意思呢？我估计是这个总费用最后是25000，种植牙呢我估计是20000，但是呢因为他这个种植的过程呢不是一次性的，就是一步步来，他做到哪一步付多少钱，所以第一笔费用呢是交了10000多，我估计是这个意思。这个种植牙呢就是在这个牙齿的位置，等于是它的底座是钢钉的，然后打进去，然后外面就是这种样子呢。他因为他那个拍这个牙膜的时候呢，是试戴的时候呢是没有征得医生的同意拍这张照片，所以拍的比较匆忙，所以照片的效果呢也是比较的模模糊糊。实际上钢钉在后面，对吧？它这个钢钉是要打深的，打到比如说我们这里这个牙龈的位置，它一般要打到这个牙龈位置2到3厘米以内，再上去要打到这个从外观看要打到接近鼻子那里，是比较深的，这个就叫种植牙。所以呢，我曾经听到过有人反映，就是说，他说他第一次听种植牙，以为真的是种的，就像种庄稼一样，放一个种子，它里面自然的长出来的，不是的，它就是一个钢钉，一个道具，等于是它的底座是钢钉，外面是一个做成一个牙齿的这样一个高分子的，这个化合物的结构，高分子的，就实际上就是塑料。它是比较坚硬的那种塑料，然后下面是这个钢钉钢铁的底座，就是这个样子。那么他的为什么要搞这个种植牙呢？他是原来两个门牙，他按理的这个年龄，他是29岁这个年龄，按理呢就是他那个两个门牙呢就是说是存在的问题，就是什么问题呢？就是两个门牙的天生呢就是缝隙比较大，就是当中这个缝比较大，可能影响美观还是怎么回事。他考虑到按理呢像这种应该是就是儿童就是发育之前来纠正的问题，像这种矫正啊，当然这是一种方法，还有其他一些方法，总体呢称为是这种矫正，对吧？那么他是成年人，这个矫正呢是不像儿童那么简单，可能还会要更加复杂一些，这是一种方法，还有其他一些方法，但总体呢是应该属于是矫正这个范畴，而不是种植那个范畴。那么我说你怎么会考虑到种植牙？为了解决，两个门牙之间的缝隙比较大的问题，你怎么会想到种植牙呢？
对吧？因为这个不是这个行业的人很少有人会自然而然想到种植牙这三个字，对不对？他说是这样，他说是他到医院里去为这个两个牙的缝隙这个事呢，到医院里去呢，到了口腔大楼，这个口腔大楼呢有这个口腔大楼里面有好多科室啊，也不是一层楼的事情，对吧？有好多层，有好多房间，对吧？他就随意的走进一间房间里面的医生，这个医生就说你这个牙齿就最适合做种植牙。那么事后他知道这个房间里面的科室是专门做种植牙，对吧？那么其中还有一个细节，就是他原来是有牙齿的，正常的是牙齿。那么为了做种植牙，需要把这个两个牙齿拔掉。那么拔牙呢，它属于口腔外科，所以呢，医生先让他到口腔外科去把这个两个门牙给拔下来。而口腔外科的医生呢说，这么好的牙齿你拔了干什么呢？他说我不拔。那实际上就是口腔科的医生，口腔外科的医生也实际上是暗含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问题不是依靠种植牙来解决，不是一个正确的方法。当然这个同一家医院的医生，他不可能去毁掉这个他的同事的生意，对吧？他们毕竟还是同事，对吧？所以也是有一种隐含的意思，这个劝告的意思。但是这个当事人就很难理解这一层意思，那么就回到种植牙这个科室说他们不同意拔我的牙齿，什么实际上你就把这个口腔外科要帮你忙的意思啊，转达给了这个种植牙的医生。他种植牙医生一听明白，就心里就明白这个那个医生不愿意拔牙齿的意思是什么，对吧？所以呢，这个种植牙的医生说，哦，他们不愿意拔，那我来替你拔，就三下五除二去把两个牙齿拔牙还不简单嘛，就把两个牙齿给拔掉了啊。这是一个细节。像这种两个牙齿比较这个缝隙比较大，这个有这个缝隙比较大呢，我刚才讲了，就是一个主要的来考虑这个，是这个矫正啊，正畸这样的方法。那么，当然我们也并不否定，并不一味的否定这个种植牙的这个价值。比如说，如果他，比如说踢足球，一下子把两个门牙给抠掉、踢掉了，对吧？或者是你摔一跤，这个两个门牙飞掉了。考虑到年纪轻，考虑到经济能力，考虑到经济上有能力，对吧？是可以这样的情况下是可以考虑。当然你如果是七八十岁的老人，这个好看不好看，美观不美观无所谓，那你带来个假牙我觉得还是不错，因为毕竟种植牙应该说还是规模比较大的手术。你别看这个两个牙齿这个位置不大，好像不是像肚子上拉一个疤那么长，对吧？但是它比较深入，同时这个头颅这个整个头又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器官，重要的一个系统，所以最好就是说这种深入性的侵入性是比较深的这种手术啊，这个各种风险还是相对是比较大，所以就要考虑综合因素。我刚才讲了，比如说你年轻，比如说两个门牙是踢足球废掉了，或者是摔一跤扣掉了，就摔一跤这个门牙扣掉了，或者你天生没有门牙，那么考虑到年纪轻，未来日子很长，要就业，要婚姻，对吧？所以呢，这个综合考虑的，我觉得种植牙在这样的情况下呢，种植牙还是相对来说是比这种情况要合适的多。当然这个像这一例当中，医生主动的推荐这个种植牙呢，我觉得我们不能不考虑这里面有经济利益的因素，因为他前面讲的就是一共是25,600，所以我估计，除去其他一些费用呢，这个种植牙的两个假体就是加起来是20,000。那么一般20,000的行情呢，我估计这个医生可以赚6,000，净赚从这个两个假体里面可以赚6,000，对吧？所以呢，所以种植牙呢也是一个对医生来讲呢也是一个获利丰厚的一个行当。比如说这是我家里这个
2011年9月24号，对吧？2011年9月21号，对吧？拍了这个照片，是我们家一个，我们家那个小区里面有一个招牌，哎，这个等于是左面，右面这一部分全部是种植牙，你看，全部是种植牙，对吧？啊，种植牙了什么？看到吗？种植，对吧？种植，所以呢，显然种植牙这个行业这个利润是非常丰厚的，否则的话，它靠什么来支撑它这个整个社区一大块一块一大块这个社区要15块广告牌这里面的学问、这里面的投入、这里面的花费、这里面的经。